所以1997年非常重要。1997年，从广州交响乐团，广州乐团更名为广州交响乐团。现在开会，那就停一停吧。行行，好好，那我去。我把这个好，先拆了。好。对广州交响乐团这么多年的一种理解，它是个全能乐团，因为有歌剧的传统，然后芭蕾舞剧也演得更多，跟很多世界知名的，像莫斯科大剧院，像英国皇家芭蕾舞团，我们还跟这个意大利的斯卡拉这个剧院的芭蕾舞团也合作过，然后我们又还有跨界，于龙总监还带领我们跟这个啊这个罗马水牛这个乡村摇滚乐队啊一起演，然后我们还演了很多不同类型的音乐会，包括英交响啊，跟李海英先生的这个流行交响乐，没错。就至少我的理念是，没有任何一个音乐会产品是能够打动所有的观众的。交响乐是个小众，而且交响乐细分的更小众，但汇集小众，它就变成一个大众。其实，在音乐的院校里面和真正在舞台上。跟一个就是在一个交响乐团里面工作，其实是两种不同的概念。那我们广交是需要什么样的一个乐手呢？您觉得？其实是这么讲啊，现在的这个年轻人确实，我觉得不比我们当年这个，社会对他那种包容。当年我是从年轻人过来的，包括我们乐团很多，包括刚才讲的那25位，这个。都是从年轻人过来的，那个时候其实竞争大家没有这么激烈，来的人没这么多，你考进来了就进来了，进来之后还有时间让你慢慢成长。我还是比较快的，我进堂第二年就当首席了，像我们张毅首席、张毅团长他们那种都是到97年通过97年拉莫考核出来一批，也就是说那个时候实际上是以现在的标准看，我们在那个年代可能达不到我们现在要求首席的这个，或者说一个职业演奏家的这个要求。但是我们那个年代，因为我们是一起成长的，但是目前广交成长到这么一个时候，这么一个阶段，再招的音乐家的要求跟当年不一样，所以这个要求是跟国际一样的要求。你考国外的乐团也好，考哪里的乐团也好，欧洲的乐团、美国的乐团，要求是一样的。来了之后就必须是这个能够招之能来，来之能战的这种，是吧？这种状态，你要不一定你说你要能有多少曲目在手上，但是你的这个能力得有，这个能力要比我们当年要强，我是觉得啊，这个能力要有，而且这个能力是能不能再快速的体现出来，能不能跟得上这个乐团的节奏？因为乐团每一个星期都就是大量的曲目，不一样的曲目，是对人是非常有考验的。所以说现在我觉得这个年轻人也比较不能说这个就压力大，就是他没有那么多时间让你慢慢成长，确实是，这是我的感觉。你得快速的证明你自己的是不是胜任，不胜任的话估计就要被淘汰的。我们也有试用期，然后有没有在试用期就迅速？有的这个我们曾经有考场地首席的，试用期3个月没过就直接就解约了。OK， 是有的。所以这个我为什么说就是因为这个要求不一样，要求跟当年不一样。当年我们可能给你3年时间，能够慢慢的成长，行了就行了，不行可能那时候演出强度啊，强度不高，包括这个要求就，所以说我认为一个好乐团，他要看他的下限。好乐团，很多乐团可以演得非常好的音乐会，这个里面跟他的。对这个音乐会排练的投入、认真的程度都有关系的，这个很正常。每个乐团都可以演出非常精彩的音乐，这因为他你排2个月跟排2个礼拜跟排2天一套音乐会，那完全是不一样的一种，没错，一种状态。所以广交我来讲，对我来讲，我关心广交的下限，就是说你的第一个排练，然后你这场演出的不管是什么指挥来，你这场演出的质量，这个最下限在哪里？这个下限，广交下限我可以说是非常高的。我觉得大家呢确实也都是以一个管理者这么一个形象来熟悉的您，但是很多人也知道您其实之前也是一个非常优秀的双簧管演奏家，
您先介绍一下您这个学习音乐的这么一个经历吧。嗯，这个学音乐的经历其实很简单嘛，都是家庭的这个指引啊、引领啊。因为我出生于音乐世家，啊，父亲嘛当年是歌唱家啊，也是教育家。嗯，他希望我学小提琴。这个在当年，因为我是七零后嘛，在当年这个小提琴可能是比较，因为钢琴还是有一定成本嘛，啊，包括这个乐器啊，然后各方面的情况，所以小提琴比较顺理成章。因为我隔壁左右上下楼的这个叔叔阿姨都是拉琴的嘛，很多，所以学琴很便利，下个楼就学了。当时我在武汉，有一个非常有名的类似于附小，但是实际上不是附小，但是基本上那些班里的同学很多都是考音乐学院或者其他艺术学院，所以等于说是我的小学的四年级以后我就去了这个学校，我现在还记得叫航空路小学，啊，后来我再回去近几年回去访校，好像这学校已经不在了，应该是并到其他的学校去了啊。航空路小学当时非常有名的啊，那么航空路小学完了之后去考湖北艺术学院附中啊，现在叫武汉音乐学院，当时叫湖北艺术学院。那我在去年这个带广交去这个做65周年。中国巡演的时候有一站在武汉，那我也特意回到母校，当然现在叫这个武汉音乐学院了，回到武汉音乐学院的附中，那个教学楼去，还去看了一下，那我的同学带着我到当年的教室里，包括这走道各方面去看了一下，我觉得还是非常感慨。当然学校现在也非常漂亮啊，也扩建了，所以是1982年上的湖北艺术学院附中，那么1985年来到广州。那这里面就牵扯一个问题了，就是您是在这个武汉的期间是开始接触了双簧管演奏。是的是的是的，嗯，实际上就是因为当时的学校招生的名额很少啊，小提琴只招三位啊，三个学生，就我那届只招三，我排名第四啊，那么之前没有同学这个不来，所以他们这都录取了。那我的选择要不就是第二年再考，当然我拉的也还不错当时啊，要不就第二年再考，要不给我的选择是三个，双簧管、大管、中提琴啊，这个三种选择可以改学这三样乐器。那么我当时我的父亲为我挑选了双簧管，因为双簧管至少是高音乐器，不用是吧，像中提琴像大管都要另外再学着看谱啊，各方面也有点不是很方便。那么双簧管为我选择了这门乐器。当时还有个私心，就是说比较冷门嘛，双簧管。那实际上到现在还是相对冷门，但是已经比当年要好得多了。对，大家认识双簧管，但是还是会把双簧管跟单簧管有时候会普通观众会搞不清楚。嗯，所以当时就学了双簧管。那我的老师非常的开放，他说你小提琴照拉照学没有关系啊，这个会对这个你吹双簧管非常有好处。那我对这位老师叫夏国祥老师啊，这位老师的这个话我记了一辈子。确实拉小提琴的经历对我后期的这个双簧管的学习包括演奏有很大的这个帮助啊，这个因为这个理解这个弦乐的这种演奏法啊，用在管乐上是非常有帮助的，所以这个就这么着走上了这个双簧管。所以说是我是1982年开始进附中之后才学双簧管。那么1985年转学到当时叫广州音乐学院附中啊，这个然后1985年转学过来继续念附中。那么也正好这个1985年年底这个广州音乐学院更名叫星海音乐学院。实际上我离开武汉的时候武汉叫这个湖北艺术学院、嗯、我来广州的时候广州叫广州音乐学院、嗯、但最终这两所学院都被我经历上都改名了，都改名了。所以这个我觉得还是挺有意思的事情。那么在广州就一直学到大学毕业啊，92年顺理成章，也是顺理成章应该来讲就进入到当时的广州乐团啊，当时广州乐团的交响乐团，那么一直工作至今啊，今年已经是我的第31年在广州交响乐团。所以我基本上是在这个乐团成长起来的，也见证了这个乐团所有的高光时刻啊。所以我觉得今天坐在这里能够讲这个乐团啊，用另外一种身份啊讲这个乐团，我是觉得是非常的
感慨啊，因为刚刚跟你谈话之前聊天之前，我们在楼下的这个排练刚刚结束的时候，于龙总监建议啊，当年5月30号，2003年5月30号参加过那场音乐会的演奏家们，我们一起拍个合照。那我也是其中之一。后来数了一下，连我在内，有25位参加过当年，就是20年前的那场音乐会，还是非常的有年代感的。所以这个，我觉得这个历史就是历史。您对现在目前乐团的这个发展满意吗？超出我的想象。这个在1992年进入乐团的时候是不可想象的。我觉得这个在这么多年，在我们省委省政府各级领导干部，包括我们的前辈，像于听，像当然还有很多前辈了，现在有些前辈已经去世了啊，这个都为了这个广交的发展呕心沥血啊，这么多年，一步一步走到今天啊，特别是1997年，我们不是。之前讲过多次了，这个是当时做了全国的第一次的拉木考核，这么一种改革啊，包括一种体制机制的变革，那么一路走上了这个职业化发展的快车道啊。我觉得那一次的1997年啊，是应该来讲，我们至今还写在我们的团的这个介绍上面，是里程碑式的一个改变。那么我们98年就。开始做乐季啊，98年5月2日啊，是这个广州交响乐团的音乐季的首场音乐会啊。那么，然后当年的这个当年10月份就参加了第一届北京国际音乐节。所以说，97年的这个考核包括一些调整，到98年就已经初见成效，而且是。特别是在北京国际音乐节的这个 Lab Hand 的这个演出，受到了好评啊，这个也给我们后来的这个艺术上的发展打下了非常好的基础，所以也非常感谢北京国际音乐节。这个当然跟于龙总监也很有关系，因为是他创办了北京国际音乐节。我们连续3届参加北京国际音乐节都是做歌剧，那我想这个从此这个广州交响乐团的这个。艺术发展道路上歌剧的烙印是深深打下了啊，应该来讲，因为我们演过，至今应该演过超过15部歌剧了啊，而且在这个香港啊、广州啊，包括北京啊，都多次上演歌剧，特别在乐季当中，歌剧也成为广州交响乐团音乐季的一种传统啊。虽然不是每个音乐季都会演歌剧，但是是这个频次是非常的频密的啊，比如说这个。我们这个月7月14、16日，我们会首次在广州演出瓦格纳莱茵的黄金啊，这个我们非常期待，就着这次机会看看是不是能够打开在广州演出指环的这个序幕啊，这个我们当然非常期待啊，能够完成这个项目，但是现在不好说啊，这个因为每一个机构或者每一个甚至歌剧院都好，如果是指环是个非常浩大的工程嘛，没错，但是我们至少是。开始了啊，这个莱茵的黄金一种尝试啊。为什么选择莱茵的黄金？其实最开始我们的这个希望是演出这个，于龙总监是希望演出这个唐浩瑟。唐浩瑟，因为唐浩瑟有这个不是很长，当然也有很多情况这个有变化，因为有合唱团的问题啊。这个因为唐浩瑟需要非常这个强的合唱团，特别是男生合唱团。所以这个情况后来我们还是考虑是不是做一个就是说合唱团，没有合唱团嘛，而且莱茵黄金应该来讲比女友神稍短一点啊，这个时间，所以我们还是希望这个就相对来说，相对来讲，因为莱茵黄金本身是个序幕嘛，对，是吧，后来只不过4连剧变成了一个剧。有这么一个顾虑吗？就是说女友神可能我们大家有特别特别熟悉的这个片段，然后它这个音乐这个冲击力方面可能要比莱茵的黄金要更强，是然后那就是说我们做这个黄金的话，它就有可能，这就是真的是这个指环的这个序幕的开始，是、其实之后能不能做得成这个 circle 这不一定啊，这要天时地利人和的事情，但是我们希望这是一个好的预示，好的开始。因为确实广州
虽然这个没有就是歌剧院的这个剧院啊，是吧？有我们有很好的剧场，有很好的乐团，有很好的音乐厅，但是确实是没有歌剧院这个 company 是没有的。但是广州应该来讲，因为有广交，因为有西海音乐厅，因为有广州大剧院。现在也成为歌剧的一个生活，也是进入生活的一个城市。曾经有一年，我记得非常清楚，同一天晚上，广州交响乐团在西海音乐厅演出，这个好像是这个《茶花女》，同城的另一边的这个广州大剧院在演出《卡门》，所以当时我自己还感慨，发了一条朋友圈，这是幸福的烦恼啊，幸福的选择。这个，但是这个烦恼好过没有烦恼，我是个人认为这是一个城市的进步啊，这个文化生活的进步。于龙总监说，参加了那场音乐会的20多个乐手来合个影。其实我觉得20年，还有这么多乐手在的话，这其实蛮难得是。了。那您谈一下现在咱们广州交响乐团这个稳定性如何？我觉得还是相对非常稳定的。这个我跟于龙总监都没有想到，今天临时起意说，大家正在排练的时候排完练，当时参加过2003年5月30号音乐会的音乐家们，我们来合个影。结果居然弦乐声部居多了，当然弦乐声部居多，一提、二提、中提、大提、贝斯都有。然后很可惜，管乐只有在乐队里的只有一位女士啊，这个长笛。包括我本人，我现在当然不在乐队里，包括本人。广州交响乐团是这样，因为我们有67年的历史了，1957年成立。目前来讲是60后、70后、80后、90后、00后都在同一个乐团里工作，5个年代啊，应该来讲都在同一个乐团工作。我们平均年纪应该是在40岁，刚刚到40岁，就是平均乐手的平均年龄40岁。这个还是一个我想是相对非常黄金的一个年纪，而且广州交响乐团是非常开放包容的一个乐团。我们在乐团里工作有天南海北的，曾经还有粤港澳台都在一个这个音乐家都在这里工作。我们在2001年，这个曾经到这个纽约去招过一次生啊。当时来了应该有10位这个外籍的演奏家啊，主要是以管乐为主了。而且这些演奏到了中国之后，当然他们那时候来中国工作，其实也是抱着一种，就是真是探险啊，对中国的这个交响乐的生活、交响乐的发展、乐团的了解都是空白。广州在哪里可能都不是很清楚。当时的解释就是说，广州在离香港大概火车有2个小时的这个，当时的直通车2个小时嘛。后来一说 Cantonese food，大家哦，原来是那儿。但广州确实大家不是很清楚，那么来到之后，其实还是非常稳定的。我们前2年刚刚给一位这个在广交工作了20年的美国同事也做了一个仪式啊，这个叫 Michael 啊，这个他自己给自己起了个中文名叫葛伟诺啊，我们的一位大馆首席，那么他基本上就已经中国通了，而且在广州生活了20年，我觉得这个本身就是很说明问题。我们就广交的向心力还有这凝聚力是非常高的。有些同事是曾经就离开广交去其他单位工作，或者当然也有出去留学的，然后又回到广交来。我们曾经有2位这个音乐家，有一次在澳门演出，那个演出是上午，他好像是睡过了还是怎么样，就是没有来演出，就演出时候在台上找不着人，没来，居然这个，我相信这个误场是一个非常严重的这个失误了。那么，当然我们演出是没有受影响，因为马上有人顶上。但是呢，这2位他要承担责任的。作为我们这个乐团来讲，对他一定是要有处理。但是我们处理非常人性化，我们没有说开除你，就是因为是我亲自谈的话。我说，作为这种情况来讲，放在任何一个乐团来讲，都是最严重的失误。演出没有来，那是旷工啊，是吧？演比出没旷有工来，要严重。对不对？你要说排练没来，或者走台忘了来，怎么样？那最多还有一个警告，严重的一点，或者一种严重警告，或者留团察看，那是另外一种。
你这种情况放在以前直接就开除了就，但是我们现在不想用开除或者说像辞退这么冷的或者这么硬的一种方式，这样的话你的职业生涯可能就结束了，因为我的这个事情为乐团造成了影响，我用这个话我辞职，他们只问了一句话，我还能回来吗？我说当然可以，如果我们乐季结束之前开放考试，你这个位置还在，你一样可以来考啊。那行，他说我们辞职，也就是说他们是对乐团是非常不舍的。那当然后来这个因为他们是乐季初辞的职啊，到乐季结尾之后来考试，这两个同事又考回来了，确实他比其他的考生要更好啊，这个水准要更高。而且融入了广教这么多年，气对，质啊，所以风考格试的情况，呀，啊。你这个辞职之后，这个事情已经翻篇了，而且这个事情对其他的团里的同事，包括对我们同行来讲，都是一个经典的案例。他们也确实最后认识到这个严重性，现在回来非常好。其中有一个同事想考上首席了，这个事情我没有公开讲过。我们来聊一下，就是在您的这个带领之下吧，您觉得广州交响乐团目前发展的这个难点在什么地方？难点其实每个阶段都不一样啊。这个其实，那现在难点当然是我们刚刚这个度过一个非常艰难的3年，是吧？这个要重新恢复到，这个2020年之前，因为2020年之前你也很了解广州的这个交响乐市场是非常蓬勃的，包括这个上座率、售票率都非常高。那这个经过这几年之后，大家的这个习惯好像又被改变了。这广交以前的票都是提前1年卖的嘛，对吧？对吧？你很清楚，而且很多票是1年前就卖完了。那现在很多时候这个开票的周期也不够，也因为要没这么长嘛，然后这个买票的这种，我们可能要重新培养，让大家又重新回到以前的那种状态呢，可能要花些时间。但是这个来讲，我觉得，这个我们也很难担心这个事情了，因为可能各个行业都是一样的。我觉得还是首先这个交响乐的这个生活，这个文化，它要能融入到这个城市的生活当中，这个其实是我们，至少是我这么多年来一直在思考的问题。我跟我的团队啊，我们做的更多的事情是怎么样让交响乐，让广州交响乐这么优秀的一个乐团，它的一些音乐会也好，它的一些音乐会产品，包括它的这个影响力，能够匹配这个城市，然后能够进入这个城市的生活，然后这个我们的市民都会以广州交响乐团为荣啊的这个。这是我们当然最高的追求了，所以我们今年做了这么多，比如说在地铁里，体现在广州塔，在我们的景区当中，包括过去这个五一假期，我们到了一个景区啊，做了一个深入的这个延展，包括在机场，我这几天经常收到朋友给我发的这个经过机场这个T2航站楼，哎，给我发现看见广州交响团了，给我发一个照片，给我觉得这都很好，这个其实。交响乐团它肯定是不能只是在音乐厅里的，它的生存不能仅限于在音乐厅，一定是要跟这个社会、跟这个大家的这个生活要相关。20多年来，自从有了星海音乐厅，有条件录音之后，每一场重要的音乐会都是有录音的。所以当时我们这个迅速的开展这个线上音乐季的时候，我们查了一下我们的这个资料库。数百场音乐会的录音，算起来有3000多首。现在肯定又不止了，又过了几年了。每天放一首曲子，不重样可以放10年，1年365天嘛，10年不是3650天嘛？就是在停演的那段时间，这个那2020年肯定大家都是停演状态，全世界都停演。当时这个我们迅速的做了一个线上音乐季的这个安排，而且是连续123天。每天，这个是有更新的，啊，更新的，而且是不重样的。我相信这个应该在目前来讲还是一个世界纪录。公众号后台有很多观众的留言，就在这样的一个
状态下面有音乐，对于人心的抚慰，对于我们这个跟这个社会的一种鼓励啊，这个音乐发挥了无与伦比的不可替代的作用。那段时间线上音乐季是我们乐团跟外界的一种纽带，所以这个音乐它这个时候就显现是它不能当饭吃，但是它精神上是一定需要的，所以这个给了我们莫大的鼓舞啊！我们的工作原来是这么有意义的。您思考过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广交怎么样可以吸引这个全国的这个观众到这个地方？还是说应该有一个爆款的演出的项目？这个也是其实过去来讲，于龙总监包括我们的团队，当然于听一以贯之的一个项目。我们就 season 是日常的这个一日三餐，包括这个我们平时做的都是我们应该做的一日三餐式的，但是我们的这个每年的工作当中还是应该有一些爆款，或者说是有一些事件式的这种项目，能够吸引到国内外的观众也好，媒体也好，或者专家也好，对这个事情予以关注。所以我们历史上做过，你像这个 CISMA， 这个2005到2007年那会儿，阿格里奇迪图啊，那个时候是吧？我们这个可能亚洲第一个，应该是这个夏季这个叫音乐夏令营啊。为什么没有持续下来？当时当然还有场地的原因，场地原因因为这个确实那个场地后来不合适了，做不了，给不了我们了。也没有想到隔了这么久，后来，所以我们为什么就 YMCC 出现了？这个2017年这个开始做，其实是一个延续，是个延续。这个精神的内核，包括这个理念，是一直一脉相承。包括我们后来这个有了条件之后，有了大楼之后做的广州青年交响团，都是一样的。其实这个规划早就有了，这个规划是写在我们1997年那次改革之后，我们有一个工作的手册。里面是写到要做这些事情的，我们当时都是想过这个事情，但是条件不成熟，或者条件逐步成熟才能逐步的来做。但是这个规划跟这个理念，包括这个早就有了。我知道这个我们广交这个荣耀的这个时刻非常非常多，但是我不能让您有太多选择，只能选择一场音乐会让您觉得难忘。您挑一下，啊，这真难挑，这难忘音乐会。其实我至少得挑两场，我是觉得。好，你说。我至少得挑两场。第一场肯定是在金色大厅，但是第一次欧洲巡演嘛，而且首站在金色大厅。别看金色大厅现在大家觉得没怎么样，金色大厅绝对是世界五个手指能数得出来最好的音乐厅，没错，生肖之一。甚至可能前三都有可能，我们去过的音乐厅，我最爱的音乐厅之一，是吧？这个你像金色大厅，像这个 Boston Symphony Hall， 像这个 Concert Hall， 这都是最好的音乐厅。但金色大厅，因为我们从来没去过这么好的音乐厅，声音一出来，哇，排练那声音一出来，我自己也是在里面嘛，没听过自己有这么好的声音，这是一个好音乐厅对于乐团塑造的。所以我们很幸运，广州有星海音乐厅，广交有星海音乐厅，能够塑造了广交的声音。跟这个气质啊，那么呢，另外还有哪一场我忘了，应该是在悉尼歌剧院。悉尼歌剧院应该是第二次去了还是第一次去，我忘了。但是在那儿，这个不是在台上，我是在后台感受的。我突然发现大家怎么都很轻松啊，感觉跟星海音乐厅后台一样啊。后来想了一下，这个就是底气。对。我们到了这个地步，我在哪儿演都是主场，对，无所谓。职业乐团，我到哪儿都是主场，这个就是蜕变。我觉得这乐团的蜕变，当年是一个很忐忑的、战战兢兢的要去证明自己的乐团，突然间到了，因为广交是唯一走过世界五大洲的中国乐团嘛，突然有一天在国外的一个后台，我感觉跟星海音乐厅差不多，大家的很放松啊，就是一场普通的演出而已，很放松。当然在广州或者在北京在上海在香港音乐会那就数不胜数了。对，你要数不胜数的音乐会，我可以说第三场音乐会再讲一场嘛，那就是2017年广交60周年那场。那个是我是非常难忘的，那场，因为是一当然是广交的大日子，这个而且那场是我于听
于总监，我们三个人都上场客串了的，这个做了这个都有那个啊，都有是吧？我又重新又吹了，我们拍的嘛，是吧？然后于婷跟于总监用打击乐啊，为乐团做了一首生日歌啊，这个场景也是非常非常难忘。于龙总监迎来了他跟广州交响乐团合作的这个二十周年。他合作快三十年，就是总监二十年啊，总监二十周年。对，因为我认识于总监是非常早的，一九九四年十一月那场音乐会啊，我就在，我还记得当时是贝多芬第三，他在后台来，他跟徐老师，这个在这个演出前到后台来，我还记得非常当时讲，哎呦，你这打 bow tie。那么就当然就到了这个九四年，这个是第一次接触，然后到了这个每年当然他都回来，然后九八年的这个音乐节啊，看他办了音乐节，然后我们去参加音乐节，当然到零三年这个上任我们的音乐总监，我觉得这个本身中间就已经有很多次接触啊，那当然特别是音乐总监这二十年。我想这个我从他身上学到很多东西，学到很多东西，就是他对这个艺术上的这个极致的要求跟追求，这个是能够把事情做成的根本。那么广交这个跟他的这个工作的当中也形成了这么一种，因为当然于婷跟于总监是同类人，他们不做则已，要做就做到极致。要做就做到极致，这个才能够把事情做好。有些时候差不多的这个事情，在广交是不是一个选项？像我们授予于龙总监广州交响乐团终身荣誉音乐总监的这个荣衔，我觉得这个绝对是当之无愧的啊！这个是于龙总监这二十年跟广交的这个音乐总监的这个工作，塑造了广交的很多气质，包括我刚讲的多面的气质，这个包括广交这种永不言败的这种，然后这个追求卓越的这种气质，我是觉得这个都是大家共同形成的吧。我相信于龙总监在广交的二十年工作，他也形成了很多工作的一些方式方法。因为很多时候，这个他在广州的这种工作很顺的话，他一定会带到其他地方去的，没错，是吧？所以广州都可以做到，为什么其他地方做不到？是吧？一定要一样的嘛，是吧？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大家就是一个共同的成长，因为他来的时候是不到刚好不到四十，是吧？来的时候还是年轻小伙，现在已经有这个不能说满头白发，至少是花白了吧，是吧？聊聊新任音乐总监吧。嗯，那么黄奕当然大家很熟了，他在当学生的时候就来过广交了，2012年第一次合作，当时我记得是演情人节音乐会，情人节音乐会，对，后来又演了什么马勒一马勒五，他演了好多啊，这个他跟广交合作十年，他们数了一下，这个跟我数了一下，至少演过26部作品，就大的这个作品，这个也其实是相当平面，这个跟于龙总监当年有点像，是吧？他94年到03年，也有大家有将近10年的这个了解。互相的了解，就有时候这个东西不是说我看着你就也看着我的，大家是有个互相的吸引，双向奔跑嘛，是吧？双向奔赴，有这时候是。那么黄奕也是2012年跟广交第一次合作，那么当然2023年能够这个我们这个能够大家选择黄奕，因为他黄奕是大家选出来的，作为票选，他获得了最多的这个票数。啊，这个因为广交选这个音乐总监是这样的，这个我们是应该是做了一个非常开创性的，至少在中国吧，是吧？是第一次我们是公开公正透明的这么一种遴选方式。那黄奕他主要是我们对他有足够的了解啊，那么乐团的音乐家对他也有足够的了解，因为双方合作超过十年，这个还是不一样的，比只来过一场音乐会的这个音乐家这个了解程度还是不一样的。那么我想他到了这个年纪也有了沉淀，也有很多的这个经验，包括他做中国爱乐的常任指挥，曾经又做过这个中央芭蕾舞团
的这个交响乐团的这个首席指挥，那么他也把这个昆明交响乐团，昆明尼尔交响乐团的这个音乐总监跟首席指挥的工作也是有目共睹的。这个其实他已经在艺术和这个行政方面都有了实践，并且有了证明。我觉得这个大家对他是认可的，对他是认可的。所以我想，那么他对广交也很熟悉了，因为也来过这么多次这个所以在这个选择当中这个大多数的音乐家选择了他那我们等于说是通过这么一种程序吧，这个是对遴选的程序，把它推到这个位置上，那么也获得了领导的认可。这个我觉得，因为这整套程序下来，其实还是蛮严密的，就是说，这个首先是要这个候选人的这个名单是由乐团在职演奏家一人一票投出来的，一人可以选一个人，推荐就一人有推荐一个人。那么黄奕在大家这个总的这个名单当中，一共推了十几位中外的指挥家。就这个名单拿上来之后，每人可以选一个。有资格，每个演奏家有这个投，就是说推荐一位，音乐总监候选人。那么总共的名单有十几位，中外都有。那么黄奕获得了最多的票数的推荐票最多的。那么这个，然后我们还有一个遴选委员会，这遴选委员会是由团领导，然后包括云龙总监本人，然后还有这个我们的常任指挥也都在里面。然后还有业内的专家这个有音乐学院的院长，有这个资深的大的Concert Master 这样的一个构成。那我们在这个会上，对这个遴选的这个候选人名单做了一些审慎的考虑跟这个探讨，因为要符合这个广交的期望值跟这个包括匹配工作的一些要求和条件，包括这个各方面。这不是说这个越大牌就越好了，是吧？越大牌它首先我们可能资金上也请不起，合适，关键是合关键适。是合适，这个东西合不合适只有双方试过之后才知道这个跟结婚一样，我是觉得，